干嘛？今天晚上去我房间睡。哎，等一下，媳妇，你今天晚上你就放我一马吧。还让我放你一马啦？前天我就放了你一马，昨天我又放了你一马，今天还让我放你一马啦？我又不是养马的，你当我是弼马温呐？哎呦我的妈！好废话，快点！哎呦我天！嘴巴臭嘴往哪里熏的？臭死了！快去，睡那边。他臭的嘴巴盯着我哈气。臭嘴往哪里放的？怎么盯着我嘴巴上来了？快去！能不能好好睡啊？你呢？从屎缸里面出来的是吧？怎么这么臭啊？你自己到这边睡的，臭干子，臭干子！我不跟你睡啊，你自己睡那头，别挨着我。不跟你睡就不跟你睡，人家自己很洗，我洗了跟你睡，一身臭烘烘的，才臭啊！